水龙头这样接软管，一开水就掉，现在都在使用这种软管固定接头，就这样直接拧上去，再接上软管，锁扣向下锁紧，这样固定就很牢固。管子另一头再连接水枪，出水大小可以调节，这样用来浇花浇菜就很方便，可以冲洗，用来洗车。